因为在建模的过程当中，他老是问我一个问题：郭总，这个图又跟现场不一样，怎么办？我说你现在到底是在建现场，还是在建图？再来，他问我一个问题：电线要不要画？我问你死啊，电线怎么画？电线画下去那个根本就跑不动。但是他为什么跟我讲这件事情？他是对的，只是我不对。为什么？因为在电力设备里面，电线怎么跑非常的重要，因为它有高低电压的转换。但是我妈都没有办法交代到这么多，那有很多的汇流排要去处理。所以他待会会讲很多很细的东西，那我给他时间呢，不要紧张，就尽量把你要讲的把它讲，因为他一紧张有时间压力就开始会有点小结巴，我就放轻松慢慢讲。刚讲到对象那个问题是这样，我也碰到。我必须讲，我们的管线设计都不合理。我都要看各类的消防机房一样，弯道我都不晓得说最后那个维修你将来管子要怎么换。将来那一根真的锈了，都摘掉吗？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软体是对的，它写的是按照管径弯折的合理的计算去算的，那是标准的制程。但是在这次的建模，我不断的在骗他。我碰到最后只要不要跟他刚在一起，我模才拉得起来。我必须讲这件事情。这凸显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以往图说给的空间真的不合理。那个图坦白讲，消防设备在8楼、16楼，它的管线是叠3层啊，但是在图上面好漂亮，3个水平，在现场叫垂直的3层。那个阀它是转45度插进去，我都不晓得那个将来真的要换要怎么换。不过我相信我们的思路还是有办法换。我觉得说就是透过这一次，其实大家学的很多。那我觉得一些工程观念，大家再慢慢来讨论。那我接下来就把时间交给他，大家掌声来欢迎宇文。现场先进副局长，高副市长，那个国会副市长。我这一次大概先说一下，就说我们 BIM 这个整个建模的计划。以及说我对未来那个互联网发展的这个看法。那主要的这个简报大概分为4个阶段。那就是说我先介绍一下我们这个整个计划，以及说在建模的这个整个过程，还有模型资料建制，以及说最后的这个互联网跟建制模型的相关的关联。那这个模型建制计划的话，我们大概是花了1整年的时间，因为整个从我们完全不熟悉的一个建筑物，去了解它的所谓的相关的图资，以及说它的这个各个界面的构造以及组成，那以及说对这个建模软体的怎么去了解它这个比较复杂的一个操作的指令。那再来的话，第2阶段的话，我们就实际就开始建模了，从图建的模型开始建制，那包含到我们现场的去比对，说图说的不清楚、交代不清楚的部分，我们会到现场再去做比对。再来的话就是第3阶段，直到现在都还在进行，就是说我们的资料的转换，还有就是资料建制完之后，还要交给到厂商那边把它转在系统行动装置上的这个过程。那整个就花了几乎1整年的时间。那我们希望说，在这个过程中，除了了解软体的一些特性，以及说资料在建制上一些相关的准则，以及未来我们希望能提供这个经验分享，说给业界来参考。这样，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在建模计划的这部分，我们也是因为是股长带着我们同仁一起做，那我们大概有5个人来做这样的一个艰巨的工程。那这个我们股长也是以说现在目前系统在分类的方式来把我们同仁来做个分类。那我是负责在电力设备这部分，那队长刚才是起排水这部分，那我们还有其他同仁负责其他的相关的系统。那我们先从土建的部分也是有这样的分类，就是各个类似像现在的专业分包这种方式，有土建的包，还有围幕墙的包这样子。我们就是像我是负责围幕墙的部分，我就针对现场那个整个围幕墙的它的构建其他的细节来开始做建制。再来的话就是那个我在建制的时候，实际上我们就在想说，这个未来有什么用，做什么用？
后续怎么去发展，不是说建制完全模型做完，资料输入完之后就结束了。所以我是在想说，我们这个计划也在配合的，就是说除了建模之外，还有就是，民众到达这一个建筑物或公有建筑物之后，他怎么去了解说他要去的位置，在这个复杂的建筑物中，可以及时去了解说他到的位置一些走的路径，而不会说迷路在这个空间上。所以我们在这个系统上，其实上我们有做，在今年现在也发展在一楼，现在也在展览，就是所谓的空间导引这部分。那我们也是借由这个刚才我们建制的完成的模型呢，让他们民众可以借由这个行动装置的方式来导览他想要到的位置。那我们将来还会后续还会结合一些开会通知啊，或者是活动的一些资讯呢，把我们这些系统把它植入进去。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希望说后续的，就是今年到明年度的所谓维运管理这部分，因为这实际上对那个目前整个建筑来讲，它的生命周期来讲，维运这个是非常长的时段，而且是非常有效率，能发挥并最大精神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今年将会把它来植入在维运管理这部分。那再来的话，我们就是我说明一下，就是说我们实际上对这个模型的软体，实际上是从完全陌生一直到现在，就是照着就可以开始来操作。那其实上我们是很感谢那个大总资讯来给我们提供这样的课程，专业课程2梯式。那我们也是提了我们自己的需求，对于说组件这方面我们要了解些什么，那机电这部分我们要了解些什么，而且我们也邀请了实际在维运管理的这些单位来派员来也跟我们一起来了解这操作以及软体整个架构和系统架构怎么样去植入到 BIM。那再来的话就是这个模型的整个建制到最后的资料，整个我们大概有业内的一个流程，就是说从刚才说的那个使用单位的访谈，去了解说使用单位他们实际的需求是大概是怎么样。那我们把一些建制的一些准则再规律出来，因为其实上资讯如果在建制之前没有做一些准则的预定，像刚才队长也讲到 copy 这些，其实上这个整个资讯建完之后是一个灾难，因为到时候怎么去把它我们所有建制资讯，因为经过不断的布置以及成长之后，我们去再作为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事情，所以我们刚开始我们会先定立一个简易的一些准则，那我们自己在建制的时候去调整一下，我们建制的准则是可以是未来可以共同性去使用的。再来的话就是我们会做那个所谓的调整和编修，最后我们希望能建立一个样板的方式来提供给大众。再来的话就是那个资料的部分，实在非常多，那几乎都是1000多个档案和文件。那我们也股长也带着我们去实际去每一个去把它汇整出来，以及说对不了解的部分，我们也到实际现场去做拍照和比对。那在那个维护这部分的话，其实上我是负责维护这部分，其实上我是把所有这个大楼的所有的材料去做分类，以及说维护墙本身的去分割，怎么去分割，以及说未来怎么去维运。因为实际上，我们有访谈秘书处对这个维护墙的位置，实际上大部分都是以说它的特征来去分辨。那我们希望说借由这 BIM， 实际上它未来是可以用空间的位置直接可以定位说到哪有板片，以及它的西部这边它的维修记录，以及它的损坏的位置。材料的那些维护厂商都可以借由这个 BIM 的资讯来做后续的维运。再来的话就是那个我们整个标准层建立完之后，后续就是开始往下发展。其实上这个有点跟现场在那个维护墙施工实际上有一点不同，但是也几乎有大部分都是这样子的原理去做。那只是楼层的标准层的话，业界的标准层可能从2、3楼就开始。往下发展，这样最后才把1楼的地方全部把它收掉。但是我们在模型上呢，可能就是因为标准层的建立有不同的标准层，我在建立的时候就会
预定一些分割的方式。那其实上我们后来探讨就是说，其实上围幕墙在建，以及说我们的图建模型在建的时候，应该是1楼层1楼层建。为什么？因为这样子的话，为后续的维运管理，以及说我们后来系统上的一些判读，它才可以知道说，实际上这个部件它是在哪一个楼层，以及说那个以后我们在沟通上，我们才可以教到说，实际上这个损坏是在第几 line 的第几个位置，这样子才会能明显的辨别。再来的话就是实际的会摊，那因为其实上我们现在就是在做机电模型这部分，我跟魏章其实上都不是水电出身的，那对于这个陌生的系统呢，我们也是也感谢那个秘书处全力的支援，给我们一些技术上的说明介绍，说这整个大楼的系统大概是怎么样去做。那有分为动力的系统、排水的系统、消防系统，整个电力的系统怎么去跟这些系统做串联。那从台电的电力进来之后，经过变压，再进入各个分电盘，分到各个楼层、各个系统。那这个部分借由这样的了解，我们才知道说，其实上一个操作的程序是非常复杂，不是说一个开关就直接打开，而是有一个流程，先把它隔离，后来先把它释放，才能把整个总开关关闭，或者是它有替代的维度这样子的方式来做。再来的话，我就是，实际上我是负责电的部分，那我在了解这电的系统，实际上最复杂的就是汇流排和它每一个机箱的关联。为什么呢？因为其实上我们就是据我了解之后，我发现实际上电力在坏掉的时候，它最快要知道的就是这个东西它跟什么有关联，它的前一个它的回路是怎么样，所以它在找这个回路的时候，实际上是非常重要，尤其在这个机箱跟它的关联性，这个很复杂的时候，它几乎都是变成是用纸本去用一些代号去找它的源头。所以我们经过我们这样的建立，其实上，我们就会发现，其实上这个整个关联性，其实这种用模型上点选，你就可以把整个回路去 highlight 出来，就知道这个其实上是从哪里开始。那借由它的资讯，也知道说这个各机箱模型之间以及它的电源关联性是这样子建立起来的。那实际上，传统的那个图面呢，实际上跟现场是完全就是没有办法说很清楚知道它的汇流的方式，所以我其实上我都是有用手稿去用雷射的方式去测它的高度以及它怎么去接它连接的位置，那我整个都去把它建立起来。再来的话就是资讯的建立这部分，那其实上我们跟开发的系统厂商学会这边有讨论到，实际上在这个准则上的建立呢，我们是采用 copy 的方式来进行。那其实上这整个资讯的有分为2个类，就是一个是所谓的类别这一类，还有避震。怎么样分这2个？实际上我之前也是很不大清楚。那实际上类型的话就是共同性的，像假设这个投影笔的话，这个它的出厂的公司，实际上它就是属于一般型的，所以它是类别。每一个都是。我这一次购置的这一些，它的原厂都是同一个，那它的类型就是这样。避震的话就是个别的，我可以给它一个场边，这是属于这一个公务局使用，那个是属于其他局处使用，这个是所谓的避震，这样就可以很好的区别。那实际上我们会把一些所谓阶段性该有的资讯，像规划的设计阶段以及最后维运管理阶段该要输入资讯，我们会把它整个归类整理出来。那未来我们希望是，在样板档之后，相关的要法规的检讨的一些资讯呢，以及未来维运管理的资讯呢，在各阶段我们会有定出一个准则，让大家可以来遵循。那以后我们在监管管理的部分，以及说现场在制作，以及未来维运使用单位需求的部分，我们都有相关对应的资讯，来让整个资讯能延续传承。再来的话就是提出一下，就是模型的那个部分我们在建制的时候有一些限制，原理上的限制，就是说，实际上它在建制的时候，那个转折，尤其在
汇流排的转折，以及说它本身没有汇流排这个元件，我是用风管的方式来做类似的这样的元件来做建制，所以它在结合上，有时候它会把它归类成风管，那我又再把它改成是汇流排这样子。那还有它结合的那个空间，其实它要90公分以上，它才可以弯得过去。那实际上现场有些都直接不到90就有弯折的，像刚才那样的复杂的状况。那这个可能我们都会把它列入在到时候建立的准则，要再做以后后续公用建筑物建制的一个参考。再来的话就是那个物联网这部分的发展，好，那其实上物联网大家都大概所知，就说那个就是 Internet of Things IoT 这部分，哈，它其实上说简单的就是说每一个物件每一个物体呢，怎么样去把它串联起来，利用网络的方式把它整个串联起来。那很重要就是每一个物体，我们怎么知道它所在的空间的位置，以及说它的相关属性怎么去串联？那其实上就是一个就是 ID， 它每一个 ID 像资料库的主索引一样，它是用这些方式去串联起来之后，我们再借由它的所有的资料存取的行为，用这个整个数据呢来去分析它这些行为的大归类，它会怎么样去有这么多资料去延续，我们才会知道说它在操作这个物体，它的一般人常用的行为的曲线是怎么样，这样再来做后续的维护管理是很用的。那在那个这个 ID 所谓的电子的这个标签上呢，目前比较成熟的就是 RFID 跟那个 QR code 的部分。那为了我们现在是在开发阶段，而且为了成本以及我们的读取和存取的简易度来讲的话，我们是选用 QR code， 因为它的产制的方式直接列印就出来，而不用 RFID 是因为它的读取器和它的制作器都是需要特殊的举起，而不是你用手机就可以把它做完成。所以我们是选用 QR code。那未来在比较复杂的地方要确认的部分，我们采用那个 RFID 的部分来做。那再来的话就是那个元件的这部分啊，目前的话你可能不用担心说像我都把它的一个开关箱都做出来或什么，这是因为现在的这些元件呢，生产商并没有类似的成品可以提供下载。那未来我们如果把这些规则准则大家都定义起来的时候，那配合工业的发展，实际上这些东西实际上是可以让网络在供设计单位或者是未来使用单位容易去取得模型的建制，就会降低很多的成本。再来的话就是目前秘书处在做这整个大楼的管理这部分啊，目前是用中央空调的系统，中央监控系统来监控，那也有类似这种目前大的建筑物大部分都是用中央，但是是多系统的去控制。所以今天我要开一个电灯，像刚才有开关灯的时候，都要在电力系统这边去做灯控的开关，但是它电力系统跟水系统是没有，目前是没有整合在一起。所以未来我们是希望是朝向说是整合在一起的方向来发展。而且现在的这个方向，现在在管理的话，大部分都是用纸本的方式来做管理，所以有一些表格跟系统之间还要再做人工的比对。那我们希望下一个阶段，借由我们现在建制的这个系统呢，能建立一些电子的表单，把他们传统的一些表单，把它变成行动装置上，让巡检的人员直接可以线上去做记录。那以及说，我们希望说能结合一些那个现在有发展的一些科技，像是建筑物的自动控制，来建立一个所谓的把这多系统之间去做个串联，让它可以做控制上的联动的管理。那以及就是说，我们想利用 BIM 的这个系统呢，让这个维运的维修记录可以借由这资讯的模型的建立，让这个整个资料是完整的去记录。那这个东西今天可能坏了，但是它的可能还在保护期限内，那我们就可以借由这个资料直接就可以查到，而不是说其实它修一次还在修一次，但是它实际上在保护之内，这样类似这样子的方式。那在那个类似那个故障排除这部分呢，我们也希望说借由这些 BIM 的资讯模型，让这个管理的故障排除和操作手册都可以在线上可以做下载。那再来的话就是未来，实际上这是我
大概看了现在网络上的一些资讯之后，我大概有一些整理，好，就是说我们可能借由说，在控制这个系统的时候，其实上不需要人到现场，不需要直接要专业的人一定到机房才能做这件事情。它实际上它可以知道有问题的时候，我第一时间通知专业对现场的人员做处理的时候，他需要技术的时候，那就是专业人员可能远端就告诉他，实际上我经由这手机或行动电源发现问题在哪里，那现场人员赶快照着程序来做，这样是一个远端控制的概念。再来的话就是这个系统实际上它需要智慧化，它不是说只是电路连接而已，它需要是跟网络去连接，而且在视觉化来讲的话，我是觉得它是可以像我们那个在打电动玩具一样，它是有所谓的生命值合体的这样的概念，就是说像绿色的它可能是说现在供应量现在是大概的状况，以及我现在的那个负荷量大概的状况，可以用视觉的方式来做传达，让现场的人员马上就知道说现在这个设备的状况是怎么样，我们不需要再去看数据上的分析这样。那再来的话就是说 QR code。它可以即时上的显示，而且它是动态的显示，让这个系统的资讯呢，借由手机行动装置马上传到系统的手机行动装置上，那相关的对应就可以在这里做出来。那现在技术上也有一些头盔，然后结合我们类似 AR、VR 以及 MR 的方式来将我们操作的程序跟现场去做结合。当你在看这个实际的设备的时候，它的相关的它的资讯以及怎么样去操作，而且现在目前的状况都可以借由这样的方式来做结合。那再来的话就是未来的发展，因为实际上这个工作环境实际上都是蛮危险的。那尤其像操作流程不对的话，都可能产生电气的爆炸。那火灾、火场以及这些救灾人员，他其实上对于整个环境是不清楚、不了解的。那我们希望说，我们借由这样我们的 BIM 的模型的建制呢，未来可以提供到维修的人员的对现场以及救灾人员对现场的了解，以及呢发展说，像我们新北市现在已经有发展到所谓的喷洒水的机器人，那协助救灾人员到达现场，而且它可以不用它机器坏掉没关系，但人的生命是无价的。所以它可以协助一些大项的工作以及危险的工作，能在由机器人来协助。那借由现在远端的一些模拟，实际上有些技术的人员他不用到现场，他是借由远端就可以去了解，借由这模型以及它的环境去了解现在的状况，来做一些技术上的 support。那我们现在也有看到说体感的操作机器人是不让机器人的操作变得太复杂，没有办法操作。它用体感，人在动，机器就在动，所以我在远端，我不用到现场，我在动的时候，一些危险不会立即反映在我身上，但是我知道大概我可以先做一遍，或者是在演练的时候，让这些人实际在面临的危险的场所的人员，能知道程序是怎么样走，而且危险性比较不会那么容易就产生。以上是我的。